好，下面我们来正式观修啊。那么啊，观修的时候，我们也是啊，这个首先前面要皈依和发菩提心，然后的话正行啊。第一个我们可以从啊这个都说这里讲七个方面啊七个步骤来观修。首先第一个我们视为死亡的地方是无可信赖的。那么也就是说啊在这个世界上找不到一个不死的地方。不管啊你是在高山还是海底还是虚空啊，还是人群当中呢，或者是前面讲的啊，这个石啊山里面啊啊石缝里面呢、啊，那么这些众生啊都不会死的，不管是人也好，动物也好，动物里面的飞禽走兽或者是水族，那么最终无一不为死亡所害。所以的话，就是说我们想逃避死亡，钻到哪个地方去是没有的。所以这是第一个方面啊，地方无可信赖。我们会死在哪里呢？啊，最好我们例如在学院，我想我能够死在学院，或者是啊，我们居士，我能不能死在寺院，或者啊，我死在家里，旁边有没有道友跟我助念，这都是好一点。啊，特别我们不愿意死在这个医院里面。医院里面的话往往刚刚死亡就医生啊护士这个按摩的话，这个对死人来讲是特别特别不好的。但是我们能够确定我们死亡的地方吗？这个大家也思维一会儿，我会死在哪里，有没有可以避免我不死的地方。好，第二步我们再思维死的时间其实也是无可信赖。那么例如有的人讲我算命啊可以活80岁，我现在才20岁还可以活60年，其实这个60年值不值得信赖？根本不值得信赖呀。我们死的这个时间其实根本没办法确定，有的众生可能有寿终正寝，因时而死啊，例如有的啊老到70、80，或者啊慢慢慢慢衰老而死，有这样的众生。那么也有暴死、横死的啊非死而死的情况，特别是现在末法时期，交通事故啊灾难、地水火风的灾难很多，所以的话能不能保证我刚好是寿终正寝呢？即使是寿终正寝的话，我们从出生的那一刹那啊，就刹那刹那在走向死亡，寿命恒时在减少，没有增加，就像夕阳西下啊，日落西山啊，江河日下，所以的话就说随时都在走向死亡。那么在这个过程中，有的在母胎当中就死去了，有的啊刚刚生下来就死去了，有的仅仅学会爬行就死去了，有的才学会跑就夭折了。所以黄泉路上无老少，有老的，有年幼的，有壮年的啊相继离开这个人世。那么死亡到来的时候，就像这个果实成熟自然会坠地一般啊，我们也就要啊，这个面对死亡，这个也思维下啊，我死的时间值不值得信赖？我什么时候会死？还看看周边的众生，那么啊，就是说各种各样的年龄死亡的都有，特别是在我们学院，每天这里放的请生众超多的，就有啊几具、十几具，或者甚至20几具之间的尸体。那么这里面有年轻人，有老年人，也有中年人，男女老少都有，所以时间也是无可信赖。好，第三步，我们在思维死的因缘也是无可信赖。那么从外缘上面讲，损害生命的这个因素太多太多了，诸如
我们下一个啊，就是说引导，就是啊，就是讲到啊，这个死的因缘不定这个方面，有啊，死在战场上被刀兵、枪炮、枪爆所害，有的啊，这个啊被毒药这个所害，有的啊这个地震啊、水灾呀、火灾呀、啊龙卷风啊、海啸啊这些灾难当中死去，有的是被自己的怨敌杀死，有的啊就是说被严重的病魔，这个世界上啊疾病越来越多，特别现在啊很多这个癌症的啊得了不治之症，就这样死去。尤其是我们人间死的因缘危害是更多啊，还包括前面讲交通事故，这个看到很多，甚至生缘，也就是说吃饭啊、穿衣啊、走路啊、睡觉，这些生缘也会转为死缘。有的人吃饭过程中食物中毒，或者啊饭梗死啊，有的啊这个穿衣不断不啊，这个有的例如这个皮衣啊，有的有毒素，有的走路或者不小心甩一跤啊，那么或者走路的时候啊掉到悬崖底下都可能，睡觉过程中死去的也是有很多。所以我会是以什么样的因缘而死呢？是不是我一定是在寺院里面念佛啊，慢慢慢慢遇至死字，见到阿弥陀佛来接引这样死呢？这个也不一定啊。即使我们就说修行啊，有的一辈子学佛，但是也不知道是什么因缘导致自己死亡。我们啊，可能讲我一辈子念佛，我就好好的念佛，十念法就可以往生。但是有时候啊，出门突然车祸，可能自己都还想不起念佛，就已经死了。所以的话，就是说，我们没办法确定这个因缘。最好就是说，再生的时候要锻炼。我们讲养兵千日，用兵一死。台上一分钟，台下十年功。那么就是说自己修行有一定的把握，即使遇到这些啊这个特殊的一些因缘，例如我们讲的刹那往生法，这样的话自己把握就大一点。好，这里也思维一下死的因缘可不可靠。好，下面我们再思维，就是说世间的这些妙喻它也无可信赖。像我们啊，看看每天城市里面车水马龙啊，就说很多人匆匆忙忙，无非就是追求世间的名声啊、地位啊、财富啊、眷属啊，那么这些追求的它可不可靠，可以信赖吗？其实的话，真正死亡到来的时候，一辈子追求的名声地位啊，对死亡没有帮助，财富也是带不走，眷属也带不走。我们前行里面讲，无论是什么人，即使啊他高如天空，例如有的啊这个就是地位很高，例如霹雳啊，例如像希特勒很厉害，富于龙王啊，像啊比尔盖茨等等，美如天仙啊，例如这些杨贵妃呀、啊、这些很美的人，艳如彩虹，那么这些世间人羡慕的，但是他能不能避免死呢？也没办法。真正死亡突然到来的时候，也没有刹那停留的自由，只有赤身裸体、赤手空拳的离开人间。所以可以从这里可以看出，世间人特别羡慕的财产、饮食、亲友、部属、弟子、名声、地位，那么这些到死亡的时候也帮不上忙，也不可信赖呀。所以我们一辈子辛辛苦苦去追求这些，值得吗？我们很多人只会想到我老了怎么办，我下岗了怎么办，我生病了怎么办，我啊倒啊这个就是说啊没有财产了，倒闭了，公司倒闭了怎么办？但是很少有人想我死了怎么办。其实我们死亡这一关是最难过的，但是很多人没想到。
所以的话就说，真正要面对死亡的时候，我们一辈子追求的这些东西都用不上，值不值得我们思考，值不值得啊这些东西去追求呢，也思维一下。好，第五步就是从方方面面，前面的地方、时间、因缘、妙遇等等都无可信赖，所以在思维到自身，我们的寿命也是无可信赖。我可以不死吗？没办法。那么我可以万寿无疆，这个真正活到一万岁？没办法，甚至一百岁都活不了。所以我们的寿命也是无可信赖。看看我们的身体，不是钢筋水泥的，是个血肉之躯，非常的脆弱。所以不要认为自己永远不死啊，例如活到了80岁还做100年的打算，这就说是长子，没有死期不定的概念。所以我们要常常意念死期不定，死缘如此之多，我什么时候会死呢？看看我们身边的死去的人，看看新闻报道啊，那么死去的人他可能没有想到当天就是他死亡的日子。前面我讲过啊，我们学院当时就说火灾，一个舅母就啊被火烧死在房子里面，所以他当天晚上睡觉的时候，他肯定没有想到这就是我死亡的日子啊，我是被火烧死的，没有想到啊。那么从前面这几个方面无可信赖，我们随时都要想到自己，我什么时候会死呢？我是以什么方式死呢？那么我决定会死，很快会死，这个是肯定的。所以的话就说，真正怎想到我什么时候会死呢，我们就会有种紧迫感。死的时候我有没有把握呢？好，每个人啊，联系自己的身心状况，想一想我们的寿命可不可信赖，也思维一会儿。好，第六步，那么真正想到我们的寿命是无可信赖的，我们决定要面对死亡，而面对死亡的时候，真正能够帮助我们的是什么呢？就是正法。所以在生的时候多修一份正法，多忏悔一份罪业，对我们的死亡都有帮助啊，所以要鞭策自己赶得活着的时候精进修持正法，赶得我们现在还没有死亡，那么什么时候死又不知道，而死亡到的时候只有正法有利益，所以当下就要精进的修持对死亡有利益的正法。前面讲了多念点观心咒，多念点金刚砂土心咒啊，多念点阿弥陀佛圣号，多观修一点死亡无常，多磕一点头，多听点课，这个都是决定对我们死亡有帮助的。包括上次在讲妙法莲花经的时候，听到这个经的都不会多着恶趣，或者是啊，那么啊，这个就是说死亡的时候在耳边啊，听到哪一位佛菩萨的名号都可以，或者是听到啊一个大乘经典的这个啊名字都不会多着恶趣啊，听到南无宝积如来或者是啊三皈依都不会多着恶趣。所以的话，这些我们要在生的时候多意念，到死亡来的时候你会想得起来啊。那么真正能够升起这样的无常观，随时都会死的话，我们就肯定再不会懒惰懈怠散乱啊。那么赶到现在还有点时间啊，就说就尽量的不要去逛太多的街，去闲聊啊，去啊观光旅游啊，这个时候的话就修行就势必会成功，自己就有一种紧迫感，就有一种精进力，这也是啊噶当派和尼玛派上师们的教言。所以的话就说以无常鞭策自己要精进的修行，真正的无常观升起来的话，你自然的啊就会看破放下世间的很多的这些名啊利，就不会太的散乱，就会鞭策自己精进啊，自己的时间啊就会充分的利用起来啊，这个也思维一会儿我以后应该怎么办，怎么样为死亡做准备。
最后啊，就是回向上根。那么道友们啊，有时候我们在观修的时候，很多道友讲，观修的在座上好像我有种紧迫感，但是下了座以后，好像是啊又一本繁缘，又啊这个就是贪着世界，这个是观修不到位，是珍惜的太少了。所以这个我们前行里面有个什么，上午啊早上不修无常，上午的时间就空过了；上午不修无常，下午的时间就空过了；下午不修无常，晚上的时间就空过了。所以的话，你还没有升起无为的无常观，那么就一定要啊，这个就是说经常修无常，鞭策自己精进啊，把握好自己的时间。苏伦的耶他加这巴尼图雷尼贝泽伦佩塞将杰克拉杰瓦伦彻巴伊直比诸瑞诸瓦诸瓦修文殊师利用门之破相回现一佛人我今回向诸上客随彼一切参修学暂时诸佛所成大如是追生诸大愿我今回向诸上客为得普贤殊胜行生生世世不离世恒世相永生法轮圆满地道功德已为愿殊得金刚持。